对不起，顾奶奶，之前我不该整理，我错了。对不起，之前不该打扰你，嘲笑你。加油，大家放过我们吧。你就原谅我们吧。啊！你们在干嘛？丢死人了！以后这个学校没人敢欺负你。别忘了，是你给我发的第一张红牌，所以我在补救啊。如果是以这样的方式，那大可不必。喂，救了他那么多次，对他那么好，他为什么还不满意？哎，他家好像是开面馆的，要不？哎呦，这面不干净啊！这什么店啊？快去！哎，还没给钱呢。黑心店再不来了。收到举报，店内存在卫生问题，先暂停营业。不可能。是你要快去换男公司！你们给我回来！我是让你去上学，不是让你去惹事的。这些要喝西北风了。妈，阿姨，来三十份牛肉面打包。不好意思，今天不开店。出去！要不是你，他们也不会来店里闹事。什么意思啊？你知不知道这家店对我家多重要？他们竟然敢！你这种人就只会以暴制暴。如果被你喜欢是这样的下场，那我宁愿倒八辈子大霉。能接受我的道歉，这样电台能听说男公司带人去天台了。他昨天是真的是坏肚子了。对啊，没错，差点死定了吧。对不起，之前是我太过分了。阿四，你疯了吗？错的是我，跟舒雨桐没关系。你们别再去店里找他麻烦。我们大人有大量，不跟你计较。走了。他那么狂妄自大的人，竟然会……你低声下气就是为了舒雨桐？我只是不想欠他。如果被你喜欢是这样的下场，那我宁愿倒八辈子大霉。他应该不会再坚持了吧？啊，事情解决了，可以营业。你怎么在这儿？说是来赎罪的，去把里面碗给洗了。收到。哎，妈，跟我过来。欠我的已经还完了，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。你是不是误会什么了？我只是不想欠他，不想让他觉得被我喜欢是负担。从小到大，没人教我什么是对是错，我做事全凭心情，没人敢动我。但现在，我有了想保护的人，苏雨桐，我真的很喜欢你。快过来帮忙。嗯，来了。那你做不做我女朋友啊？你一定告诉你。能，这是给你做的饼干。你亲手做的？我第一次收到这样的礼物。你昨天说的，我可以给你个又欺负人了是吧？哎，你好，我是男公司的发小美静。你就长得我对你了。